我跟他讲话他都听不懂。Oh my god！ 轻枪。什么整天就整你的二姐的不给英文字母啊？能不能整点中国话听听啊？整几句中国话听听好不好？能不能说一句“老子是你爹呀、啊”？操你妈！今天老子的钢爹行不行？闭上你的狗嘴，不要整了整你的妈二十六个英语字母了！耶你妈！你必须你妈那个臭逼，你妈是婊子，你妈他妈天天红头去站街，听不懂吗傻逼，你他妈听懂一个字都让老子输了。